帮我们多写一点，不然都会被王力宏的新闻盖掉。谢谢大家。其实我没有很关注，因为我刚好前几天在山上，然后又在外景。其实我是已经我认真在关注的时候已经好多天了。你会不会因为这样害怕他们？哦，不会啦，不会，我都40岁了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。曾经相信过别人，然后后来可能发现受伤的那种经验。应该有吧，应该有，职场上、交友上、谈恋爱上都有，但是就是有缘就合得来，无缘就是缘分到了，就不要再碰到就好。婚姻啊，一直有放在规划里，但就是没有积极的去进行这件事。我想说，如果哪天我真的想要积极的受孕的时候再结婚好了，没什么时间压力。我想说40岁前应该都还 OK 吧，现在人都那么晚婚，好啦，是有点晚了。没有我就是想要好好过节。那要怎么过？其实我往年每一次的圣诞跨年都会特别排开工作，因为我也不是歌手，也不需要接跨年的活动，所以就是每年的这个时候我都会刻意放假，大部分会在家。因为我太多朋友要在台上表演了，新雅啊、鬼鬼啊，所以我就喜欢在家里看他们表演，心灵啊，看他们在上班，对，看他们上班，对。会跟男友约会？会，就是平淡的在家里面吃饭，然后一起看那个转播。然后因为我房间其实看得到那个101，所以我在我房间就可以看烟火了。男友送什么耶诞节？我不知道，他应该不会送礼物吧？因为我们两个没有习惯送礼跟那个过节送礼。所以你也没有准备？没有，对。最近有主持工作吗？对，肯拼兄妹。然后也去那个大热门代班，其实是想要开发一下自己在演艺圈不同的潜能。其实我刚入行的第一份工作是主持，那时候在 Channel V， 但我以前不太会讲话，不太会表达，然后比较慢热，所以我记得我主持完一季那个节目，我就跟当时的经纪人说，我不要再主持了，然后我想要演戏。现在比较不会紧张了，面对镜头的时候，我以前是紧张大师其实我一开始拍频道是为了训练口条。我最近碰到有一些人，我觉得他们可能会被我吓到，因为在频道看到我太38，然后本人很冷静，就是觉得我是不是有两面人，对。